深刻作业旋转木马。我们可以用手转动转盘，透过齿轮带动旋转木马旋转。代表木马的图案贴在垂直、可上下移动的木杆上。透过凸轮的设计，木杆能够上下运动，仿佛旋转木马伴随着音乐节奏上下起伏旋转，散发出无尽的欢乐。这是旋转木马的顶部及装饰。这是局部构造。木马便是随着这样的构造上下起伏。运用小齿轮与中齿轮之间的卡榫结构，我们可以驱动凸轮转动，并带动固定木马的木棒，让木马上下移动。最后，这里是我们的静态成品展示。谢谢您的观赏。